次飞凤复柔尾从，见无成法，因敌变化，不接不结，不迎不驾，凭空一击。练剑要练到翻天兮惊飞鸟，滚地兮不沾尘，一击之间恍若清风不见剑，万变之中但见剑光不见人。八卦剑奏为先，百扣拧旋剑随钻，行如龙坐如虎，动若江河静如山。